3组都非常的优秀。现在我觉得陈晓老师非常的纠结，因为他现在必须先选出一对，可是非常困难。现在是什么感觉？语无伦次，选不出来。我觉得就是各有所长，然后我觉得其实大家这么短的时间内都已经很棒了。请你写下你的选择，并且交给苏有朋社长。笑笑老师在你们3组表演里面有他的选择，我现在来公布一下。他选择了西西的表演，所以李爱笑、吴安琪，谢谢你们来过舞社，舞社有你们了不起，请和大家告别。感恩遇见，真的这段时间，因为也知道每一位主理人、每一位选手、每一位工作人员都特别不容易、特别辛苦，然后也很感谢，即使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也能有这样的平台、这样的机会，能给到我们这么华丽的舞台，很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辛苦了，谢谢你。我更多的是想说，大家看到我的时候能感到开心、快乐，这不是一个终点。然后我舞社的路今天结束了，但是我以后的路还很长。我们59个女孩在一起这段时间，不光是从对手、队友、队员，然后我觉得我们现在更像是家人一样。这个过程会让我觉得现在的结果对我来说更重要。谢谢爱笑，舞社也谢谢你。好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好，加油！你可以的，真的。OK，开心一点。好，辛苦啦。我们现在有请下一轮队员，下一轮的是 Ten 老师主考核的。OK，苏然、雨姿、大力、世月，然后对，你们要不要决定一下谁先出来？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可以说一下吗？你对他这个表演是想表达什么故事呢？我先说一下我为什么会选择这首歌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歌，我不想那么伤感，我觉得这个歌很励志，而且我想了很久，然后我觉得这个歌是让我第一次听到它的时候，我有一个想跳给尤淼看的冲动，并且我想用最直接的方式告诉他我的想法是什么，而且尤淼是我来到这个组里的很能聊得来的唯一，no 还有王木南，但是我先不说你了，我不行。然后我觉得这首歌我也是想告诉他，告诉木南，或者也告诉我自己，就是
做你自己想做的，坚持你自己所想坚持的。其实我现在去想，我跳了个什么，我完全不记得。但是我是一直看着他的，我想用我的肢体和脸上的表情来告诉他，就是没关系。其实一路走来，我对自己说过最多的一句话就是。加油啊！我真的一眼都不敢看到，我一看他，我绝对会哭的。哭完之后，我就不知道该干嘛了。我说不行，我一定要先把作品完成好。乌斯可以说一下吗？因为然后我选的这首歌叫做《致青春》，然后是他在初舞台的时候被 Q 才艺的时候唱的歌。然后我对唱歌好听的人又特别会吸引到我，然后我就只要他没事的时候，我就 Q 他唱这首歌，就是一想到这首歌，我就会联想到他。然后《致青春》，我也想表达的就是歌词里的内容，就是致我们终将逝去的青春。我只希望他在，我只希望。我只希望就是他在舞社里这段日子，这段就是青春美好的岁月可以再久一点。然后他也是我来这里遇到最好的朋友，觉得这份感情很难得，所以我就想走心一次，把这首歌他用唱歌的方式来表达，我想用舞蹈的方式来表达，就这样。我说不出来，我说。他说不出来，要下一位。我不说的。他不记得脸上天色将晚，他洗过的发像心中火焰，短暂的狂欢因为一瞬眠。这首歌对我来说就象征着他，想到他我就会想到这首歌。说实话，就是想把这首歌送给他。他是，对于我来说是在舞社里特别重要的朋友。他们感情好好，我羡慕了。那我们也感情好一些。最开始，然后到一公到二公，他有什么不开心的也会跟我讲，我有什么不开心的也会给他讲。他今天为了救我编的这支舞，我觉得对我来说更像是一个礼物，这样。就是我真的很感谢他，我非常珍惜这么好的一个朋友。可能今天我会离开这个舞台，但是我
我应该不会和他就是说离开舞台就不再联系了，肯定会一直联系，一直当好朋友的。可以浅磕一下。我也不想哭，我就是忍不住啊。有请下一位。走吗？来啊！那个豆瓣说不喜欢看我们哭哭啼啼，喜欢看热血奋斗。我们两个都很会控制自己的情绪，其实就不想搞那套煽情的。加油！还有互动。哇！哎呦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我受不了，真的没事儿。哎呀，节目组太坏了，非要把我们女孩子弄哭吗？我跳到一半的时候，其实那个时候就有点儿没有力气了，就是我边跳就边会觉得，我说我好像救不了他了，就是真的很难过，因为我真的觉得我好像救不了他了。他整段表演连音乐都是开心的，可是里面藏了很深的情感。那我来说一下吧。其实我在这个舞台除了脱口秀以外，也没有说太多话，然后说完脱口秀就哑了，哑到现在，就也不知道该怎么表达情绪，因为我一直，就是比起说是被照顾的角色，我更想做照顾别人的角色。但是来这个舞社之后，我遇见了他，然后今天我看到月月站起来，然后他眼神示意我的时候，当时我就很想哭了。因为他的眼神很坚定，他一直在摸着我的手臂，他说没事的，我试一试。就是突然间感觉哦，有人站在你身后了，帮我把这个舞台完成，然后这个想法我真的会很感动，是那种真的一辈子你都会记得的那种。为什么我敢就是站出来，我说好，我就是没有任何准备，我就想救你，是因为我觉得你给了我很大的勇气，在这个台上，就是在平时的生活当中，因为他给我做过至少2次美甲，然后他就那个时候非常漫长，他特别有耐心，就一遍一遍这样渐变，然后给我讲，然后我们就会聊很多可能就是平时聊不到的内容，然后我就发现这个女孩是除了我认识的可爱以外，就她其实是一个就是很勇敢、很开朗的女孩，她能给别人带来非常重要的那些能量。就是从她的身上，我会得到很多力量，我会觉得说，就是这样很勇敢的一个女孩，她应该再往下继续再走一点。然后我希望的是，我想跟你有更多的未来。然后在这个舞台上，不管我今天能不能救下来她，然后我都想让别人知道她是一个很可爱的女孩子。这也是为什么我选这首歌的原因。对，就是想介绍给就是这个可爱的女孩。对。
有请最后一组大力。加油！大力加油！大力大力！大力，你不会从刚刚哭到现在吧？我好怕你脱水。他最后一个上，他现在肿成被撑弯了。来吧，来吧。Some days you're the best thing in my life.从来没有看见过大力老师这样吧，因为他是一个社内的一个开心果嘛，然后也没有看到过他如此疲惫，状态不好，然后没有想到这一次状态偶尔不好了，还要碰上这种事情去耗费他的很多精力，我真的觉得挺抱歉的。本来就是我本来3次都拿预备，我就是该走。那给我这么一次机会，我觉得已经很眷顾我了。要不了，没事。你记不记得了4组全部表演完毕，接下来请李永清 Tam 写下你想要保留的队员的姓名，交给苏有朋社长。哇，这么难？就大家都有真情实感嘛。对呀、要这个是很难呀很难的。你可以帮我一点点吗，徐老师？就谁的那个表演最让你感觉到他们的依依不舍和他们的情感。李永清 Tam 助理人，请尽快做出决定。对我来说是很不容易决定的。他们所有的舞台想救朋友的心情都是 pass on to me。接下来请4组队员回到舞台。你先说吧。我先说。哪还有我先说的？那我先说说吧。我刚刚在被叫出来那一刻，我脑子里想到了一句话：我怎敢回头？我的背后空无一人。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就是刚开始我还是抱有一点期望的。刚刚说到这个伍思同学，我跟他是大学的同学，我们从4年前就已经认识了，是很好的好朋友。然后我们也是一个很好的室友。那个我其实也很感恩，就是伍思作为我的好朋友，他找到我知道丽姐肯定会救你，说真的。不是，我真的知道，我是真知道。反正当时刚开始先说有人救的时候，我说哎，那咱们就是没得跑了，肯定被救回来。结果他说只能救一个，我说好的，再见了。因为那个时候觉得我请你吃饭，对不起。因为那个时候真的觉得自己可能背后空无一人，因为我不是一个主动去可能和大家社交的人嘛，所以我就
很感动，大力老师来找我。我想挽留的是李佳恩。大力老师，Oh my god！ 因为在舞社中，我其实真的不是很善于去社交，我还是会喜欢自己闷起来。我可能还真的不是很能被大家看见嘛。然后这一次，就是大力老师组这个 TIS 的舞蹈，他是说想要把全组最强的人组起来组一个队，结果他选了我，所以我就是觉得非常感恩，他是一个好老师。我就觉得以后我认识那些小孩子，我都可以推荐去他的少儿街舞班。大力老师有没有想说的？Q 不出来呀。我还有一个，就是刚刚，真的是，因为我刚刚听那个规则听错了，我以为是要大力老师编舞，然后我来跳，我就想是那我这次一定要好好发挥一下。结果后来告诉我不是我跳，是大力跳，我就真的很难过。然后刚刚在，然后就不让我跳吧，还不让我去干别的，就把我锁在那个舞房里面，什么都不让干。但是我就一直听到隔壁就是有那个 TIS 的歌曲一直循环，我真的就觉得他真的就特别照顾我，比我妈妈还要照顾我的那种感觉。认亲妈了，这比我妈还尽力。你说说呢？先跟大家道个歉。哦，还有，你说，就是我刚刚跳一半，然后有跳错，没有进行下去，是因为我的鼻涕飞出来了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我还以为是你难过呢。别管了，别管了。然后刚开始我那时候还想说今天一定不要哭，然后我往左边一看，这两个在哭，我说你们干嘛？我往那边一看，这边两个又在哭，我说有完没完？我往这边一看，这边两个又在哭。你们干什么？我怎么走到哪都逃不过？我怎么走到哪都有人落泪呀？我的周围都在哭，然后我就逃离，但是我的 PD 也在哭。然后本来好了，过了一会儿我坐这边两个喷泉水龙头，然后我站起来那么果断，是因为我以为是我要编舞给他跳。到了那个教室，苏社长说你们自己1个小时之内编1分钟的舞，然后自己去跳。然后我当时就绷不住了，对，我就爆哭，因为我今天的身体很拉胯，刚刚去跳任何东西都会对他不利，所以我觉得挺难过的。我不应该站起来的。很多事情，我觉得，有点遗憾的。其实我们私下平时也会说到这种事情，但是我们都是以乐观的心态。但真正这一天到来的时候，其实还是会不舍，哪怕今天晚上还是会回同一个酒店，但是现在还是会觉得很难过，因为以后没有机会在一起排练了。对，这个是经历过才懂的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